哎呀，毛毛，别飞啊，毛毛！陆虎，陆虎儿，你想把毛毛弄开好啦？时光请往回走，带我回家。穿过老街巷口，烟火晚霞。你要在看哦，你红。哎呀，就是有点夜，快点捞回来了嘛！哎，哇，弄个两天把你一路就到嘛。哎呀，以后我才看见，我才看见的。穿小个衣裳，那我大个人这边照不到自己。好，晓得了。哎，陆虎，快过来，过来，走。哎，陆虎，天天还安逸来，走，安逸看来，走。哇，好安逸。陆虎，过来，来。若你能遇见他，要他变他。耶，陆虎，你再来快。沿着回忆的花，追赶人家。好，对了，陆虎，吃饭我过就可以了，你先帮忙哈。只是贪玩，我脾气小了。出发。给李红整个柚子糖。做这个糖，只用里面这层皮就可以了。把皮切成这种小块小块的。起来。加清水，把它多洗几次，把黄水洗掉，洗到青菜就可以了，这样子扯起来才不苦。好，把水分滴干。把冰糖放入水头，不好熬化。再把挤干柚子皮倒进去，慢慢的翻炒。炒来炒到糖水，就会关小火，慢慢翻炒了。陆虎，你帮我买到一坨粉色的黄甜糖来以后。从未走出那片屋檐，藏在老榕树下，小小天下。拿过来了吗，陆虎？这在锅边炒起糖霜，好多了。好，起锅。好。还好些。陆虎，你到旁边去看，你啥咋样？都来了。你好，来，还没有好了，那个好吃。哦哟，我弄的嘛，休息嘛，来，我来好了。来，李红，你上一个。好。把羊毛给这个有。对，我看着你们两个都骗我。要我别怕，他就回过头，他在路口等我。